这节课呢，我们要将溶液一章的知识做一个整理与归纳。那么大家都知道啊，刘老师平时是很喜欢喝咖啡的，哎，所以平时呢，在家也会玩一玩花样。哎，那现在问题来了。像这样一杯花式咖啡，它是不是溶液呢？是。为什么？是。那也就是说，到底溶液的概念是什么？我们如何判断溶液？好，现在我们有六组实验，那在这六组实验中，能够形成溶液的是谁？大约一、二、六、好，那你还记得我们曾经讲过三和四为什么不是溶液？它有什么样的现象？我看到四它会产生沉淀。哦，四会产生沉淀，也就是泥沙会沉在水底，对吧？那这种叫悬浊液。好，三呢？它会飘在上面，那这种叫乳浊液。好，请坐。那我们说植物油和泥沙不能溶于水，一个形成了，一个形成乳浊液。哎，那能形成溶液的跟这两个悬浊液和乳浊液之间有什么差别？我们说泥沙沉在水底，油浮在水面上，也就是说它的上层和下层的性质是不一样的，对不对？那溶液呢？溶液是经易稳定的混合物。好，所以我们刚刚再回顾我们前面那个问题，那杯花式咖啡到底是不是溶液？因为它不符合什么特点？均一。哎，它不是均一稳定的。你比如说它是上层和下层的性质一样吗？不一样，对不对？哎，所以作为溶液一定要满足一个特征，它必须是均一稳定的混合物。好，那现在我们有另外一个问题，刚刚说了泥沙和油是不溶于水的，对吧？那现在我把谁换掉了？换了吗？水换掉了，换成谁？油。然后呢？它就是溶液了，对吧？所以说不溶于水的物质有没有可能溶于其他溶剂？有。哎，有可能。那也就是说溶液是不是一定是水溶液？不一定。哦，不一定。很好，这是我们关于溶液的概念。那反过来我们还有问题，溶液的概念提到了均一稳定的混合物，对吧？所以小红有话说了，他说溶液一定是无色透明的，一定是均一稳定的，而且只要是均一稳定的液体一定是溶液。他说的对不对？对。全都不对吗？有。好，光辉。他说我觉得溶液一定是无色透明的，这个是错的。错的。有没有什么例子呢？像一些果汁什么，它就是有颜色。哦，有颜色的果汁。那麻烦你举一举我们上课学过的。好，周鑫再举手，先请坐。啊，哎，高锰酸钾溶液，大家说什么颜色？紫红色。好的，那么它错在哪里？还有吗？他说只要是均一稳定的液体就一定是溶液。那也就是前半句话，一定均一稳定是对的。
句话为什么是错的？因为溶液的概念是均一稳定的混合物，如果它是像水这样的单质的话，它就不是溶液。我又发现一个漏洞，像水这样的纯净物，但是单质吗？哎，水是化合物。好，请坐。所以我们现在有一个问题，溶液均一稳定，但它一定是混合物，对吧？所以我们又有了新的思考，我如何区分这到底是一杯水还是一杯水溶液？好，根据我们前面学习过的溶液的一些相关的性质知识，我们想能有几种方法，当然这个方法也可能对也可能不对，对吧？你有几种方法把水和水溶液区分开？好，现在小组讨论，把你的答案写在导学案上。好，可以写啊，不止一条。先找第一个组的代表来说一下。首先我们可以先观察这两种液体的颜色。嗯，他说观察颜色。好，继续。然后还可以闻它的气味。闻气味。好，两种颜色、气味。测它的密度。测密度。还可以加那个酚酞或者。那个紫色石蕊溶液来测它的酸碱度。好，加酚酞或紫色石蕊测它的酸碱性。好，还有吗？还可以蒸发。好，蒸发也就是看是否有固体析出。很好，还有没有？哦，还有个降温。好，还有吗？没了。好，请坐。他一下子说了好多条。哎，有没有哪组说我有些方式方法跟他不一样，我要来补充的？有没有比他更多一条？或者说我虽然写的没他多，但是我有一条跟他是不一样的，没有吗？说明知识掌握不够熟练。来看，我们说刚刚同学提到了看颜色啊、闻气味等等，对不对？我们还有什么方法？哎，露出一个恍然大悟的表情，什么意思？别急啊，当然也有同学提到的测密度等等，对不对？好，我并没有把同学的写全，因为有些题目有些答案是对所有溶液都可用的，有些答案只对部分溶液是可行的，对不对？
所以现在把我写出来的这四条，你认为哪些是对所有溶液都可用，哪些只对部分溶液有用？比如第一条，测其凝固点或沸点，是部分溶液有用，还是对所有的水溶液都有用？哎，因为我们说，当固体物质溶于水之后，那么它和水相比，溶液的凝固点和沸点都发生了什么变化？凝固点会降低，沸点会高。好，这是对所有溶液都可行的，对吧？好，第二个，测其密度，可不可行？可行。哎，因为水的密度基本上是一。对吧？哎，大部分的溶液密度都比水要大，但也有一些溶液的密度比水要小。好，第三个，蒸发看是否有固体剩余。所有，我说对所有溶液都可用，还是对部分溶液可用？为什么不是所有？那也就是它只针对哪一种情况？哎，它只针对溶质是固体的情况，但是我们说除了溶质为固体的情况，溶质还可以是气体或液体，比如氯化氢的水溶液，也就是稀盐酸，它的溶质是气体，对吧？好，最后一个，测导电性，哎，也是部分，那针对的是什么情况？哎，非常好，只有有可自由移动的离子的情况下，这个溶液才能导电。好，那现在老师给大家准备了一杯食盐水，你想这个食盐水和水能不能通过导电性把它俩区分开？可以。按照常理，氯化钠的水溶液中应该有可自由移动的离子或钠离子。好，我们来试一下。现在我来接通电源，看它能否导电。再看一下，能不能导电？哎，所以对于溶解过程中形成了可自由移动离子的溶液，它就具有导电性。哎，但这不是所有溶液都有的性质，对吧？好，同样，同学们刚才提到了颜色，是不是对所有溶液都可行？是。什么样的溶液有颜色？忘记了，刚刚说了高锰酸钾溶液紫红色。铀离子、铁离子、钠离子。哎，非常好。刚刚我们测了导电性，当氯离子和钠离子在水中自由移动的时候，溶液具有导电性。我们说了，溶液中有了铜离子、有了铁离子和亚铁离子后，溶液就会有颜色。那么在导电的过程中，这些自由移动的离子是怎么移动的呢？从这张图能不能看出来？好，陈静，这两端分别是电源的正极和负极。好，所以你发现它在怎么移动？朝正极和负极移动。具体情况，氯离子朝正极移动，钠离子朝负极移动。同学们看出来了吗？哎，我们说这个点跟我们物理上说的同性相斥、异性相吸是一样的。请坐。因为氯离子带负电，所以它会向着电源的正极移动；钠离子带正电，它会向电源的负极移动。哎，这是我们关于溶液知识里的一个新的补充，对吧？好，那现在我们说溶液是小明的话对不对？
他说增大物质的溶解可用加热或搅拌的方式，溶解过程中一定能使温度升高。他还有点不明白的东西要问，谁来帮他解决这个问题？周新宇，你想解决上面这个问题还是下面这个问题？可以，好的。降，冬天在积雪上撒盐是降低盐的凝固，降低盐的，降低雪，确切的说是溶液，因为撒盐形成了什么？撒盐形成了什么？氯化钠的水溶液，哎，所以它降低的凝固点是溶液的凝固点低于水。好，请坐。上面这个问题谁来？张宇文。是错的，比如谁溶于水不是使温度升高的？硝酸铵，它不但不使温度升高，还会使温度降低。好，请坐。这是我们说的关于溶液的知识和关于溶解过程中的一些现象，对吧？那在溶液的过程中，我们能不能利用我们学过的这些知识来判断一些不同的溶液？好，现在你们的桌面上就摆着这三瓶一二三不同的溶液。好，用你们桌面上提供的仪器，这是三个一次性滴管和井穴板，来组合进行实验，证明一二三分别是什么溶液。好，开始。你的导学案上有的呀，姐姐呀，看啊不看的。管是这样用的，啊，没关系，用吧。他滴是两个人滴的是什么都不记得了。滴的是一样。同学有没有全部完成？把所有东西放回原位。好，我来找一个同学说一说他的实验的过程。来，严希望。我们用
卫生。我们用滴管，我们先观察三瓶溶液的颜色。好，先观察三瓶溶液的颜色，这一点很重要，因为通过观察你得到的结论是二号烧杯里的溶液是硫酸铜。对，通过颜色观察我们确定二号烧杯中的溶液是硫酸铜溶液，因为我们前面说了铜离子是有颜色，什么颜色？蓝色。好，继续。然后我们用滴管取了一些硫酸铜溶液，然后再用滴管取了一号烧杯里的部分溶液，然后将它们混合。OK， 我能不能把它的翻译一下？他说的大概是正确的。你用滴管取了硫酸铜溶液，滴加在井穴板里，对吗？然后又向里面滴加了一号溶液，有现象吗？没有，没有明显现象。啊，然后呢？然后我们又取了一些三号溶液。这是往哪放？所以整个刚才的过程，我们在想它是不是应该整合一下，取了少量的二号，也就是硫酸铜溶液，你是滴加在了井穴板的几个穴里？两个，所以是分别加在井穴板的两个穴中，对吧？然后再向其中分别滴加1号、3号溶液，对不对？好，同学们把我们刚才整个的实验过程整理一下。首先通过颜色观察，请坐，确定二号溶液为硫酸铜溶液，这是我们的第一步实验，通过颜色观察。通过颜色观察确定二号是硫酸铜溶液，然后呢，取谁？取少量硫酸铜溶液，取少量硫酸铜溶液到哪里？哎，滴加在井穴板中。取少量硫酸铜溶液滴加在井穴板中。好，我要听的是下一步操作，还是严希望下一步操作是什么？下一步操作是取少量的一号和三号溶液分别滴加到井穴板。好，取少量的一号和三号溶液分别滴加在，实际上是滴加在了原来的硫酸铜溶液中，对不对？哎，分别滴加在硫酸铜溶液中，请坐。好，这是我们的实验过程，取少量的硫酸铜溶液分别滴加在，取少量的一号和三号溶液分别滴加在硫酸铜溶液中。好，这是实验的过程，那现象怎么写？月有蓝色、橙色，都有一个。那应该怎么说？哪一个？一号和三号哪一个有蓝色沉淀？好，重说一遍。三号溶液中有蓝色。好，刚刚我们说的是取少量一号和三号溶液分别滴加在硫酸铜溶液中，对吧？那么其中三号溶液滴加后产生了蓝色沉淀，请坐。那三号溶液中滴加产生了蓝色沉淀，说明三号溶液是七氧化钠溶液。哎，那这个过程其实蓝色沉淀的产生和什么微粒有关？
结合生成了氢氧化铜、蓝色沉淀。哎，那没有明显现象的那一杯就是氯化钠溶液。很好，这是我们关于溶液的知识。好，那还有，继续。我现在换成三个白色固体，那白色固体怎么把它们仨区分开？总不能再尝一尝吧？有没有什么最简单的方式把这三种白色固体区分开？加水就可以啊，这么简单。好，沈思怡。加水来看温度，因为氢氧化钠溶于水会使温度升高，硝酸铵溶于水会使温度降低，氯化钠溶于水温度。基本，哎，很好。所以我们只加水，请坐，就可以把这三种物质区分开了。因为三种白色固体在溶于水的时候，其中氢氧化钠溶于水会使温度升高，硝酸铵溶于水会使温度降低，而氯化钠溶于水温度基本不变。很好，那到底我们刚刚通过这些过程复习了溶液的哪些性质呢？哪些性质？比如刚才我们复习了什么？物质溶于水时温度的变化，还有导电性，还有没了，导电性、温度变化，怎么把铜离子检验出来的？颜色，嗯，还有呢？再往前，水溶液和水相比有什么不一样？哎，那么在这些性质当中，你觉得哪些知识点是你最容易出错的？第一个最容易错的知识点，就是作为有导电性的溶液，必须要有自由移动的离子。第二个，就是不是所有的溶液都是无色的，比如铜离子、铁离子和亚铁离子，对吧？再比如，哎，高锰酸钾溶液。好，那继续，形成溶液以后，它的凝固点会降低，沸点会升高。最后一个易错点，硝酸铵，哎，会使温度降低。哎，这是关于溶液的基本性质。那在这些过程中，我们又出了新问题：我怎么得到的这些溶液啊？也就是说，我如何来配置溶液？好，那配置溶液的基本步骤是计算、称量、溶解、转移。好，那如果我要配置50克、质量分数为6%的氯化钠溶液，我如何计算？计算哪些数据？好，我需要知道溶质的质量，还需要知道溶剂，是吗？用什么取溶剂的？哎，需要知道的是溶剂的体积。那这个计算是怎么来的？好，等于三克。那溶剂，溶液质量减去溶质质量，就是1克。用反复除以1克，1克等于1克。
吧？好，那当我计算正确的情况下，我在后续过程中出现了一些问题，会对配置的溶液有什么样的影响呢？来，找一个同学到黑板上来写。看他写的对不对？称量过程中，砝码端没有放一张纸，会导致所称量的溶质的质量减小。那么溶剂没有影响，但是整个溶液的质量会减小，所配成溶质质量分数也会减小。称量时指针偏左物，所以药品质量会增大。哎，那同样的，溶液质量和溶质质量分数都会增大。好，取水时俯视和仰视读数，溶质质量是没有变的。那仰视水会偏多，俯视水会偏少，所以相应的质量分数，水越多质量分数越小。好，溶解时少量固体残留在滤纸上会导致固体少了，那溶质质量分数偏小。烧杯内有水就相当于溶剂多了，对吧？所以质量分数也会偏小。关键在最后一个问题，我已经配好的溶液把它转移在试剂瓶的时候溅出来了一点，那是溶液在减少，对吧？对，所以整个溶质的溶剂的质量都在减少，但是质量分数是不变的，非常好。那经过这些操作，我们就有个概念，就是我在称量药品的时候应该怎么做。首先，天平的左右两盘都应该放纸，对吧？同时调节天平平衡。那最后指针指向中间才是称量药品的质量。好，取水的时候应该平视凹液面最低点。好，那根据我们刚才的操作，现在给你时间配置50克质量分数为6%的氯化钠溶液。
好，所有人，刚才有两个典型错误。第一个，许多的药品能不能放回原品？第二个，当我们加药品到快接近平衡的时候，不要直接加。左手拿药匙，右手轻拍左手手腕，让药品洒下去的，对不对？好，这是两个典型错误。那现在我们说，当我配置了一杯质量分数为6%的氯化钠溶液之后，对吗？那我现在能不能说，让这杯6%的溶液变为10%？我还可以继续配其他溶液的吧？它怎么配？加什么？哦，加溶质。还有呢？加溶剂。还有？对的，加同种溶质、蒸发溶剂都对的。还有？哎，加入什么样的浓溶液？哎，质量分数大于10%的同种浓溶液就可以让它的浓度达到10%，对吧？那我能拿到10%，我能不能配20%的溶液？30%？40%？为什么？哎，我们来看一段。现象其实就跟我们刚才说的不谋而合。我能配20%的溶液，30%、40%、50%，能不能无限量大下去？为什么？哎，因为固体物质在水中的溶解能力是有限的，而这个最大的限度，我们一般来说把它叫做溶解度。所以，我们最大能配置什么样的氯化钠溶液？根据常温下它的溶解度为36克，所以最大配置什么样的溶液？质量分数为36%。36，对了，所以关于溶液的概念中，我们在配置溶液过程中有两个式子是非常重要的。第一个就是溶质的质量分数等于溶质的质量除以溶液的质量乘以100%，而当溶液达到饱和状态之后，也就是说它的溶质质量达到的最大值，那么溶解度就是在100克水中的最大值，对吗？所以是溶液的这就变成了100+S。好，那同样的，根据这个溶解度，我能不能求出在某一定剂量的水中溶质的质量？根据什么 ？S 比上等于哎，这是关于配置溶液过程中的基本内容。那么氯化钠的溶解度在常温下是36克，它的溶解度曲线应该是哪一条？为什么？因为氯化钠的溶解度随温度变化哎不明显，是一条平缓上升的曲线。那对于氯化钠这种平缓上升、溶解度随温度变化不明显的物质，我们应该采用什么样的结晶方式？好，对于另外一个呢？降温结晶。哎，这是我们说的关于溶液的概念。在刚才的过程中，我们复习到了溶液的性质、概念
和配置的一些相关知识。那下面的时间，请同学们利用我们所学的知识内容，把基础练习做完。希望今天这节课的内容对同学们有所收获。